讲到这个美食平台外送员的权益问题，20因有真侪位外送员伫劳动部头前召开记者会，宣布要来组成全国的外送产业工会，来对抗美食平台联合减少薪水的行为。未来嘛会推动守法保障外送员的权益，呼吁大家就爱来加入。外送员主工会，全国外送产业工会，全国外送产业工会。外送卡网放伫咧头前，大声喊口号。各大美食外送平台的外送员20伫劳动部头前宣布，要来成立全国外送产业工会，保障外送员的权益。以中彰投、熊猫来说，大约平均少1到3成。那 Uber 的话，台北北基大概也少差不多1到3成左右。像我以前有跑过24小时99单，那到现在大概24小时可能连50单可能都不到。工会讲，亲像Foodpanda，中南部都会区的上架车资，2019年是70块，不过到2021年刷了到剩44块。Uber Eats 的部分。台北、新北、基隆地区的平均基本车资嘛，为2019年的65块到75块，落到2021年的43块到50块。工会讲，平台减薪水，外送员会有更较侪趁钱的压力。为今年3月，Foodpanda实施减薪开始。职业灾害的数量是提升3倍。像熊猫，他说我其实鼓励你们慢慢去骑车，但是变相又有系统提醒，说你现在超时1分钟、超时2分钟、超时3分钟，对，去逼迫你变相的叫你骑快一点。我是有听过司机说超时的话，单子会直接被转走，就是直接被系统拉掉这样子。工会指出，真侪外送员出车祸，唔敢向平台汇报，因为会烦恼家己的口罩和平台的丁权。工会讲，一寡县市有家己的外送驻地条例，目前工会短期的目标会以推缩这款驻地条例为主，未来嘛会推缩全国的修法来保障外送员，呼吁大家就爱来加入工会。针对工会指控Foodpanda回应，调整报酬是为着互远距离的订单有较合理的报酬。Foodpanda强调，因是无甲任何同业有联合的行为。Uber Eats的部分，记者伫发稿进前也未得到回应。记者郭碧君、陈保罗台北报道。